咳嗽有痰，吃什么好得快？我们首先咳嗽有痰的话，我们就首先要多喝水，多喝温开水。这样啊，因为多喝温开水还有个好处，可以有利于痰液的稀释。同时的话，我们要多吃一些新鲜的蔬菜、水果这些主要是有利于补充维生素，而且还有一些水果像枇杷呀、生梨这些，它有一些化痰的作用当然，如果这个咳嗽症状如果说引起的疾病，如果是比较重的疾病引起的咳嗽的话，那可能就是需要进一步的去用一些止咳的药物像一些百克金糖浆呀，这些药物当然，如果这个病人是由于这个非常严重的疾病引起的咳嗽的话，那可能我们就需要进一步的去检查或者去住院治疗。所以的话，我们咳嗽有痰的话，还是要根据这个具体的疾病来给予不同的治疗。